看聚焦2.0，我是高文英。我们知道艺人贺一航他是大肠癌过世，他从住院到离开只有短短5天的时间。他的儿子曾志豪痛定思痛，他说我要改变，因为爸爸的事情，所以他做了2件事。第一个，他戒烟成功；第二个，他成功减重了。他在2个月之内，他成功减重了10公斤。今天这位名医他是大肠癌的权威，他今天要示范的是达文西手术。这个个案他是大肠癌转移到肝脏，他就是接受这个手术切除。达文西手术之后的恢复是更胜一筹，名医现场会示范。再来，今天我们会讲到结石，名医提醒说小心哦，这种安静的结石是最危险、最严重、最可怕的。为什么？因为它的痛感不易察觉，严重的话恐怕要摘除肾脏，所以这个案它就是输尿管结石，造成泌尿道阻塞，最后导致了肾衰竭。来介绍今天的名医群，首先欢迎台北医学大学附设医院副院长魏伯利副座，你好。文英好，大家好。泌尿科医师张美玉院长好。文英好，大家好。恩主公医院中医部部长张敬贤部长好。文英好，大家好。伊人森志好。文英好，大家好。海报资深医药记者王瑞玲。文英好，大家好。好，曾志豪因为爸爸的关系，所以改变了许多的事情。我们先聊聊爸爸。好，爸爸在2010年心肌梗塞休克，当时被电击救回。在2011年的时候，那个时候诊断出大肠癌的3期，可是他只有做手术切除部分的部位，他是没有接受化疗的。那时候报道也有说，他好像就是不想接受化疗。后来发现了肺肿瘤，曾经交代说，要是病危，他不要插管，他要活得有尊严。最后是大肠癌病逝，从住院到离开只有5天。爸爸的当时的病程，你们描述一下。这根本就是也是陪伴着我这入行这10多年的经验，就是因为2010年的时候是刚好我入行的时候，我参加歌唱比赛，那时候是我要上台之前，制作单位跟我说，医院打来说爸爸现在正在电击要救回。然后，可是我们在录影，我不能离开。然后我就心想说，希望不要有什么意外。就后来有抢救回来。然后后来是隔年，其实他应该是2010年就应该有这个大肠癌的问题了，但只是因为我爸他一直，其实我爸虽然看起来是贺大哥啦，但是他的是对于医院的诊断的时候，他就变救小拜了。对，本来是救小贺，就是因为他很怕，就是那种比如说要检查要什么切片什么追踪，他就觉得那是很可怕的事情，他不喜欢，然后还不希望，所以其实一直从2011年的时候发现之后，他就说其实他希望他这些接下来的日子就与他的病情和平共处。对，那他都相信一些比如说一些自然疗法或者是心情的喜乐的心可以帮助他的病情或什么之类。那后来到19年的时候，也是突然就是他老婆 Judy 跟我说他爸爸现在在医院，要去医院不舒服。因为其实在2011年到19年的录影当中的时间，其实制作单位跟电视台跟我说，我爸好几次是录影录到一半是扶着墙壁的。那个时候就已经真的是很辛苦了，因为他想要再拼一波给他老婆。所以他是忍着病痛去主持有台的节目这样子。我有一段画面是你去歌唱比赛，爸爸还去帮你站台，所以其实爸爸他是一直在鼓励着你的。他一开始很反对啊，因为他觉得说这个行业不是想象中那么容易，因为我们这行业你要红的话就会比较过得快乐一点，可是你要红不红就很辛苦在过程当中。所以那时候他在第一次来到星光的时候给我站台，其实我蛮感动，因为其实那时候我没有想过我爸会来站台，然后他就说，毕竟你是我儿子嘛，我还是要替你站这个台。那其实那时候我们的父子关系就变好，父子情，对，父子的感情。然后没想到19年的时候，我在医院陪他那5天，因为他一开始就是肚子开始腹越来越大，然后就是开始我就去检查他的眼球啊，都有黄疸。然后我就知道他的肝应该有问题了，然后后来慢慢的就医生说，因为我爸不愿意切片，不愿意追踪，不愿意做任何事情，所以他说我建议你爸爸要洗肾，可是他那时候要洗的是24小时那种，就慢的，不能快速洗肾。然后在洗肾的时候，医院就带我去看安宁病房了。然后你知道我突然突如其来，我要签好多文件，因为他老婆说真让你签，我签不下去。我说好，然后就一堆什么病危的什么放弃治疗的什么是不压胸部什么之类，我都要签一堆东西，然后还要去看安宁。然后后来就是真的到第5天，我其实到第4天的时候，
我本来对我爸都有一些仇恨，可是那时候其实我爸无法自理大小便的时候，我就那时候帮他，因为他包着尿布，因为他不希望朋友来看他，因为我爸是很爱漂亮的，觉得自己很帅的一个人，所以他不希望让朋友看到他那个样子，所以那时候看他样子，我其实也蛮心疼，因为他已经无助了，他只问我说怎么办，我说我真的不知道怎么办，我说你也不愿意化疗，也不愿意干嘛，我不知道怎么帮你，我不是学医的。对，然后后来那时候是我抱他去那个病床旁边一个行动马桶，我把他抱着，然后我帮他把屎把尿，我第一次帮我爸弄这个，对我没用过，我也没经验。然后要抱回病床的时候，我爸就抱着我，因为他全身瘫软的，然后抱着我说：“儿子，谢谢，不好意思。”父子情顿时所有的恩怨化解。对，然后到第5天要离开之前，我后来在他耳边说了，我说为什么其实我们彼此是爱彼此的，要到这个时候才让彼此知道我们是爱彼此对方的。为什么用这个方式来让我们彼此知道？哇！后来你做了身体革命，迎来2项胜利，一个戒烟成功，一个减重成功，不容易，是不是？而且因为我2021年的时候，我刚好有一个朋友，他们是在台中做健检中心的，他就跟我说，你要不要来做个健检？然后我说，因为我想到爸爸有大肠癌，所以我想说会不会有遗传，然后想要去做一下也好，就后来检查。是蛮多红色数据的，因为那时候烟酒不离，又熬夜什么之类，所以血压啊、什么血糖啊、血脂一定都不好。那后来又刚好检查大肠的时候有割息肉，然后但是良性大概0.1公分，但那时候开始我就觉得健康很重要，然后就有一天我突然就是可能人不舒服吧，然后闻到烟味觉得很臭，因为其实我本来烟瘾就不大，我3-4天才1包烟，其实算少了。对。那后来就突然有一次闻到我妈在抽烟味，我就觉得好臭，我就告诉自己就是马上戒烟。我确定戒烟。那你这个减重也不容易耶，2个多月之内减重10公斤，其实有点暴力式的减法。因为我原本都是吃就是比较重咸。然后重油，然后什么炸物啊、烤物啊，这我最爱的，就是能致癌的东西我都最喜欢。对，那时候胖到那样子的时候，脸真的肿到不行，然后很容易喘。就是可能我在驻唱的时候唱个1-2首歌就很喘，心肺也不行，然后整个体态，然后上通告，人家说你怎么胖成这样子？然后连就是那时候要追求女孩子说你这么胖，你觉得你适合跟我在一起？你看你现在多棒，站起来给大家看一下，成功减重，太高了，肚子没有。曾志豪成功减重，对，好，请瑞莹姐告诉大家，下一张电视墙，名人对抗癌症的心态，其实心态是关键，非常重要。没有错，因为其实有时候在抗癌的过程当中有些病人的心态会影响到他有没有就是他的寿命延不延长。像我们都知道，有些秀场，诸葛亮也是秀场大哥，而且还是贺一航的师傅。可是呢，他也是在这个2014年的时候证实自己有大肠癌的第2期，可是呢，他也是担心的副作用，所以他并没有积极的治疗。他觉得说，生命什么时候可以延命，就让他这样嘛。而不幸在2017年呢，因为癌细胞转移到肝脏之后，然后肝衰竭不幸的过世。那还有一个也是一样，秀场的红人、红顶艺人菜头大哥，那他是在2021年的时候就被发现到已经是肝癌的末期了。可是发现到他癌症过世的时候，是默默的透过他的友人才会知道说他在2022年的1月也因为癌症过世了。不过当然了，我们说心态很重要，还是有成功的抗癌的患者，那就是我们的杨烈大哥，也是我一个非常尊敬的大哥。他2005年呢，他发现罹患了大肠癌，那所以说他那个时候其实跟贺一航真的非常好，跟你爸非常好，对，所以时不时都在聊他所谓的一个抗癌的过程。那时候他也跟这个就贺一航贺大哥说，其实你要照着正统的疗法、正规的疗法，然后正视这个疾病。可是呢，那时候贺一航大哥他反而介绍杨烈大哥一种泻药，3分钟就拉一次。他认为那个时候毒素排光了，他会把癌细胞一起排出来，显然是没有的。所以我们这时候杨烈大哥真的在就是贺阳大哥走的时候，还是提醒大家一件事：真正的有问题，还是要做真正的治疗。所以他现在71岁，跟几位瓦林一样。副座的祖父是台湾小儿科支部胃火药，在当年，它有效遏阻了小儿麻痹症的蔓延。可是副座心中一直有一个遗憾，你说阿公他是大肠癌的患者，他当时是怎么回事？他血便又回医院检查，只有他的肝脏很多的肿瘤。你说那个时候如果他是落实每3个月的定期追踪，或许可以早期发现另外的大肠肿瘤，而且当时是有机会切除的。是的，我想在那个年代我还是学生的时候，那
我相信很多医学也都还不是那么样子的到位。所以祖父在生病的当下，在做检查的时候，其实就认为有至少2颗肿瘤在肠道里面。那么我们的前辈老师们也都很顺利的把它移除掉。然而在过去的年代不了解到定期追踪的重要性跟它的角色，所以祖父本身年纪也大，他也有一些自己的想法，所以等到1年之后，他才再次因为有血便的状况才再就医。在那次就医的过程当中，就发现到肝脏其实已经有一些移转的肿瘤，所以我们进一步再去了解，发现到事实上它还有第3个肠道的肿瘤是在一开始没被确认找到。那当然这当中并不是当时的老师有任何的瑕疵，而是说在当时的观念上不若现在的这么明白，所以的确有一部分是有闪失跟可以在精进的地方。那这也是我们希望在这个过程当中能够介绍给我们的观众朋友了解到及早治疗。下一个个案我们知道是名医，他也是血便，55岁的患者，他就是医生，他就是血便体重减轻了，经过检查发现他是直肠癌合并肺部的转移，所以呢是因为肺部肿瘤确认只有1颗，像他就可以手术完整的切除。是的，其实他是一位中医师哦，那他有血便的问题很久，然后他一直把它当成是痔疮，然而事实上它是一个非常靠近肛门的一个癌症，那等到他一直认为这个问题一直没有得到适切的舒缓之后，他才就医来做检查，那进一步我们了解到这是一个直肠癌，那合并进一步发现有肝脏的一个移转，然而运气好的是他的移转部分只有单一个在肺部，所以我们有机会可以针对肺部的部分以及直肠的部分做完整的处理，那当然后续做一个必要性的一些辅助性的药物治疗。我们排泄出来的作品非常重要啊，什么样的颜色代表什么？咖啡色、绿色、黑色、黄色、红色、灰白。假设是灰白副作，要小心什么？平心而论啊，制作单位很用心做这可爱的粪便小朋友。那灰白色的粪便基本上告诉我们胆汁没有顺利排到肠道里面，因此它的颜色出不来，没有办法正常的这个金黄色出来，因此才会产生灰白色。所以当我们看到了这个灰白色的粪便的时候，通常要去注意胆道系统是有问题的。胆道系统，如果是红色呢？红色当然大部分会想到的是不是有血的成分在里面，当然有时候饮食上红色火龙果会影响。然而排除掉这个因素之后，我们当然就要想到是不是肠胃道有出血。那么一般会看到红色都是下消化道，也就是我们大肠、直肠甚至肛门。那这个时候我们还是鼓励民众能够就医，然后进一步的去了解。形状也很重要啊。如果说是像这一种类型的香肠状，而且有裂痕呢？其实第3型、第4型都是一个很完美的状况，相对是完美的状况。那只差于水分的摄取量是否足够。所以看到这样的部分，表示大部分的饮食状况是 OK 的。然而水分的摄取或许相对不足，所以产生这样的情况。但是如果到第4型这个，大概就是水分成分大概都是很恰到位的。夏天非常留意节食，这是名医的提醒。院长，你说这个案60岁的男性，是他怎么了？他说膀胱都被石头占满了。最后你去跟妇产科借这个分娩时的吸盘，结果拿出来的这个石头顺利取出，是一个膀胱的剖腹产。膀胱像是子宫，只是取出来的不是婴儿，是结石，就是那一个。是的，其实这个我想各位膀胱大概装450到500 CC， 可是膀胱是一个很有弹性的器官。可是这个病人呢，其实你看这么大的结石，就像一个鹅蛋。那其实那个时候是因为他其实都有症状，就是他已经膀胱都没有空间可以装尿，所以他就不断的漏尿。可是病人不觉得说这是问题，而且我想很多长辈他是很能忍耐的。然后这时候呢，刚好因为他跌断了脚，然后去照了一个骨科，然后骨科医师跟他说：“你中间那里怎么有一个白白的那么大？”然后就转诊给我，我一看，哇，这个石头超大的。那当然以现在来讲，任何的石头几乎都可以用内视镜，可是这么大的一个石头，即使现在有很好的雷射，各位你想想看，雷射很细，我要把这个石头打碎洗出来，我相信第一个这太慢了，我相信花了1天1夜，这个我大概没有办法。那以及在20几年前的时候，这个是我大概10几年前的案例，那个时候呢就决定我们用开的，因为其实用取石术用开的到现在几乎不常见，除非像这么特别的案例。那用开的，其实我们可以大概在半个小时内就把这个石头取出来。以往我们在开
大的石头。可是这个石头呢，各位你可以很难想象，它其实占满了整个膀胱的空间。我只能就像剖腹产，我只能切一个横缝，我不可能把那个顶切掉嘛，然后再像切西瓜又再盖回去，因为这样那个上面的膀胱就会坏死。所以取出来不是婴儿，是这个结石。对，因为这个时候，可是我们手没有办法去抓，对，所以我们在那里，我把学长也请了，我说学长。我的手已经够小，但你也很大，那我们怎么办呢？你比较有力量，可是你的手指又很粗，所以这时候学长很天才，他说有没有东西可以把它吸出来？然后这时候护理师，因为护理师他们都是在各科 rotate， 他说。我们要不要来借妇产科的吸盘来吸吸看？哇，这真是一个绝妙的。今天有带吗？这里啊，所以你示范一下当时的状况吗？当时就是我们切了一个缝，然后想办法。因为手伸不进去，所以我们想办法把这个东西给它吸住以后，然后旁边的一个肉慢慢的剥开，然后这个石头才可以完整的，今天才可以呈现在这里。取出来的不是婴儿，是结石。院长您辛苦了。所以这一颗我一直保留至今，这也是提醒大家，石头可以养到这么大，那这么大您还能够忽略它，那我想这个其实再放下去，我们就会两边肾水肿，甚至引起肾衰竭了。对，我们来讲夏天结石患者增2到3倍哦，一般大部分都是体外震波的碎石术。体外震波它是使用 X 光的超音波定位找到结石所在，它的优点就是非侵入性的治疗。我们石头分为肾结石、输尿管结石跟膀胱结石，在不同的位置我们给不同的名称。那体外震波我们比较常用在肾脏或是上段的输尿管，因为这健保也有规定，就是说，因为比如说太下段的石头，其实我们用内视镜的处理可能更快，因为体外震波的花费是贵的，尤其早期。在我民国83年就当住院医师，各位很难想象早期的碎石机是要把整个人。你是要穿着类似泳装泡在水里面的，所以因为那时候的机器是很繁复的，到后来才变成这样的一个干式的所谓的体外震波。是，那这种震波，它借由能量的传导，直接定位在石头上，所以我们可以采 X 光或超音波定位。那这个石头不能太大，因为太大。我们的能量，因为要考虑到肾脏的承受，所以大概有2%到5%左右，100个到2个到5个体外震波可能会出现肾血肿。好，我们今天要讲这个软式输尿管镜的碎石术，而且你有带来，对，这已经是目前，也就是说最先进，就是早期。我想各位如果泌尿科医师够年轻，就不会看到这里一个疤痕。他为了取一个肾脏结石，比如说5公分肾脏结石，可能我必须要开一个10几公分的刀疤，而且这里有3层肌肉，开完以后，他可能要2-3个月都没办法做出重的工作。那以前呢，我们有所谓的硬式输尿管镜，那硬式输尿管镜大概只能到这个位置，它不能转弯。但是呢，肾脏里面呢，如果今天一个能够转弯的东西，我们是不是就可以进去勾到，而且利用我们的雷射，现在雷射能量很棒，它可以让石头很快的就被击碎。所以软式输尿管镜是这几年非常新、非常棒，几乎接近非常微创的哈。那这个就是我们的软式输尿管镜，这是抛弃式，因为非抛弃式我不敢戴，因为万一我摔坏了，我可能100万会赔。好，但软式输尿管镜的好处，当然因为它是软式的输尿管镜，它其实是它很柔软，所以它要进去的话呢，我们要先有一个套管，避免把这个昂贵的一个东西给弄坏。所以我们借由膀胱镜，借由我们那个膀胱镜，或是那个就可以把这个软套管，对，好，先放进去以后，那套管进去的时候。几乎可以到达这个位置，几乎到达哪一个位置？我们在快接近肾脏的这个位置。然后您这个大概在这个位置，大概在这个位置。因为这很软，直接伸进去的话，其实会容易把这么昂贵的器械给折断了。那所以它必须有一个套管的保护。那所以到这个地方以后呢，它伸进去以后呢，你看它就是可以。所谓的一个转动大概到275，有没有？各位可以看到，或是说，我们可以再往这个角度，再往这个角度去接近石头了，对不对？这是很神奇。那以前的硬式只能到这里，所以
这样的话呢，几乎无所不摧，能够把各个角度的结石都能够处理掉，而且病人微创几乎住院2到3天就可以出院。只是目前因为健保有部分的补助，但是其实因为耗材的昂贵，所以这还属于有要部分自费的部分。好，安静时是最危险的，为什么？因为它痛感不容易察觉，所以严重恐怕要摘除肾脏。这个案怎么回事？大部分的人都以为结石就是会很痛，那我很痛我才要处理。可是只要一旦结石过，各位记住，它有复发的机会跟可能性，也许是半年，也许是3年，也许是10年。那而且有3到4成的结石掉下来是不会痛的。那这种结石它很容易卡在输尿管，那这我们称为安静的结石，就是它没有发出任何警告你的讯息，直到你可能卡住5、6年，它黏住输尿管壁，把整个输尿管堵死，肾脏就会因为阻塞而坏死，甚至引起败血症、化脓，甚至有一部分结石跟肿瘤同时存在都有。所以这是我们要提醒病人。他就是因为发烧，然后肚子胀痛，对，然后其实一来我们超音波一看，怎么一个水囊？那就是一个肾脏。那所以在做其他的电脑断层，一发现整个输尿管就只因为一颗结石堵住，害了他一颗肾脏要报销了。好，什么是八正散？这个60岁的妈妈流汗多、水喝得少，导致她的泌尿道感染。您跟她说啊，你喝玉米须茶或者是枸杞菊花茶，这个是方子。可是这道方子又叫八正散，来部长。是的，这个我们在夏天的时候啊，尤其是她做这个，我们这位妈妈是做环保工作者，所以流汗很多，然后呢喝水又少，可能工作太忙碌，那她就会来看病。他就会问说：“医生，我少年时拢没呢，那你告今嘛？会经常的泌尿道感染。我讲你已经18岁啦，今嘛58岁啊，无赶快了哈。那这也就是我们中医讲的肾气比较虚衰哈。那针对这个就是所谓的泌尿道感染，我们当然有一般的正常治疗的方子。那最有名的方子就叫做八正散。八正散是的，那八正散里面各位可以看到呢，最有名的呢，大家可以看到一个大黄，当然还有车前子。但这个大黄呢，其实不只是就是利便的这个利便有分为大跟小。那这边呢，我们是利小便所以而且有一点就是我们讲清下焦湿热的一个作用，所以它的适应症是清热泻火，然后利水通淋。所以在治疗上面，我们主要的方子以八正散。那当然好了以后，病人还是会问我们说，那到底我们平常要喝什么东西会比较好一点？对，那最有名的，我想是平民的茶饮，连韩国人都非常爱喝的，就是玉米须茶。对，所以大家如果注意看一下韩剧里面啊，一些他们都经常喝这个玉米须茶。好，我们说这个眼圈很黑、掉发、耳鸣这些症状要补肾，所以观察眼睛，眼睛补这种黑眼圈，来曾志豪的眼睛如何？您这样仔细看他怎么样？看起来有小可黑淡薄啊因为黑眼圈已经慢慢浮现了。因为怕白怕熊哦。他说昨天晚上有打牌哈。那对，除了我们从眼睛看以外，其实我们从头发，那大家看到我的发际线也越来越往后了，也表示我也慢慢虚衰了哈。所以呢，发呢就是你的第一个就是容易断裂，另外没有光泽。当然我们的耳朵也会出现耳鸣啊、耳聋，所以你各位可以经常听到我们的长辈说他耳朵慢慢的听力比较差一点那当然还有一些泌尿道的状况，晚上会起来上厕所啊，甚至有时候憋不住啊，忍不住当然我们还有最常听到的就会腰酸背痛。对，以前都不会经常说我少年时都没。怎么年纪越来越有，就会容易腰酸背痛，这也是一个征兆之一。好，下一张电视墙真的很棒，我们要告诉大家，部长要教用屁股画疤，这怎么回事？有请曾志豪跟部长一起来学屁股画疤、臀部画疤。在这个优质的节目露屁股啊。接下来我们介绍一个我们中医最有名的一个穴位，叫做肾腧穴。肾腧穴，那我们请志豪来示范。是，首先呢，我们就像小朋友在生气的时候就会手叉腰，对，手叉腰，我不管，对，没错，就是这个动作。然后我们拇指到的地方再往上一点，好，对，好，拇指到的地方就是我们的肾腧穴。那为了要按压这个肾腧穴呢，我们就用我们的臀部写一个倒八，倒八来，千万不要太害羞，对。那你的拇指呢，并不要放松，那为什么要用倒八？可以继续做因为呢，3个8，8 8 8，才会发那因为在做这个的时候，我们的拇指不要放开，才会
刺激到我们的肾腧穴，这很重要。是好，那接下来呢？站着，这是站着的部分。接下来我们用坐着的部分。好，那坐着的部分，我们经常会说翘脚练喙丘哈。事实上，我们不要练喙丘，我们来按压最有名的三阴交跟太溪穴。好，那我们经常讲说翘脚练喙丘哈。事实上，我们翘脚其实还是可以固肾的。那我们最简单的2个穴位就是三阴交跟太溪穴。三阴交大家都知道，在我们的内踝尖上3寸，好，在胫骨后侧缘这个地方。这个大家都知道啊。那我们今天介绍一个比较特殊的哈，叫太溪穴，在我们的内踝尖后面，跟我们的就是 Achilles tendon 的正中间，好，这个凹陷的地方，我们叫做太溪穴。那麻烦一下拇指，我们就可以按压我们的太溪穴啊，太溪太溪。好，然后我们的足膜，好，那其实呢，这个呢，就是在我们的内踝尖跟我们的 Achilles tendon 的正中间哈，所以大约是在这个位置。那平常我们坐着的时候，就可以按压太溪穴跟三阴交，对，这2个穴位。所以呢，有站着的话就是肾腧穴，坐着的话我们就可以按压三阴交跟太溪穴。曾志豪，你的脚非常漂亮，对，请导播给一个特写，因为他还有做美甲，去做了美甲，漂漂亮亮的，好，干干净净。夏至，特别是今年7月16号，刚好就是今年的出伏日。三伏贴，像这个案例，它就可以使用三伏贴。对的，像这一个呢是大学生，他在过去呢过敏性鼻炎、鼻塞、打喷嚏、流鼻水非常的严重，也影响到了他的学习。那经过我们三伏贴的一个预防性的治疗，结果他今年的冬天发作的程度减缓很多，所以他今年的夏天主动来询问，什么时候开始三伏贴？还要再治疗？对，那就像我们文英姐刚才所提的，今年的7月16、7月26，还有8月15是我们的三伏。好，所以三伏呢，冬病夏治。那大家只要记得一个概念，就像在夏天的时候，我们使用太阳能源板，吸收更多的阳光，储存更多的热量。等到今年的冬天，我们就拿来预防。做这个所谓的预防性的治疗。我们来讲这一章，因为曾志豪待会就要被贴三伏贴了，所以这几个穴位，我请部长先帮我说明一下。等一下他要贴的穴位有什么？好，我们一般来讲呢，我们会贴，主要是有这7个穴位，大椎穴、肺腧穴、膏肓腧，还有我们刚才有介绍的肾腧穴。那等一下呢，我们就请志豪来示范肾腧穴，因为看他肾气有点虚衰了，所以我们来这样子。是，那肾腧穴呢是在腰椎下，旁开1.5寸的地方。那我们很好的摸我们可以摸到第12伏肋，第12肋，这边摸到，我们就往这边对过来，刚好是我们的腰椎下，第2腰椎下，旁开1.5寸。好，那我们先药饼先放上来。药饼。对，药饼。药饼哦。他应该没什么感觉，至少应该没什么感觉吧？没有，刚开始贴，对，刚开始贴上去的时候会冰冰凉凉的，但是因为这个药物呢，它是比较属于温燥性的、温热性的，所以等一下大约20分钟的时候，它就会开始有温热。我要趴这边，对，温热刺辣的感觉哈。所以按照这个穴位去贴。对，我们就按照这个穴位然后来做这个敷贴。那做这个敷贴呢，我们还是有一些就是所谓的禁忌症比如说小朋友啊，3岁以下的，或是孕妇或是我们讲说有一些对中药它有比较过敏的，对，曾经有过敏的病人，我们还是比较不会建议所以我们在做这个，如果第一次在做这个三伏贴的时候我们一般会建议病人在我们的医院或是现场能够待20分钟或30分钟再离开。对，再离开。如果没有做就是没有起泡，没有这个所谓的红肿热痛的话，那我们就可以再继续的时间。所以曾志豪现在的
这个肾腧穴就贴了2个药饼了。对对对，那我们其他还有大椎啊、肺腧啊、膏肓腧这些的。那一般来讲，我们一般是不要超过1个钟头。好，那如果超过1个钟头，也许会起泡，甚至会溃疡、溃烂。那这样的话就比较不好。是。那您今天还带了这个针灸来，对，这个的用途是？那我们这个呢，其实我们现在因为现代的这个可以说是传统跟现代科技的结合，而且在实证医学上面已经证实了，它确实会改善我们的气喘的发作，还有过敏性鼻炎的一个症状。好，那我们就用这个雷射针灸。雷射针灸的话，我们在做穴位敷贴的同时，我们可以做一个开穴的动作。开穴，对，开穴。那这个开穴呢，大部分我们还是会选择跟肺经比较有相关的，也就是跟它呼吸道系统比较有相关的一些穴位。比如说最有名大家都知道的合谷穴。合谷穴会痛哦。还是没感觉？没有，我这示范而已。那一般来讲，它的感觉不会很强烈。还有我们的曲池穴。曲池穴，这个是雷射针灸，志豪的感受应该淡淡的。淡淡，因为它不太会有什么感觉。对，因为雷射针灸是不会痛的。是，那因为我们现在的就是科技越来越进步，有些小朋友他怕针灸，所以我们就会用雷射的方式来就是帮小朋友开穴。这样子的话，家长也会比较不会那么心疼。这个时候再来一杯夏玉茶是最好。那当然。夏玉茶为什么？那当然了。好，那夏玉茶呢，我们这里面有薄荷，还有麦门冬，还有这个荷叶。那夏玉茶我们可以看到这些的药材是比较属于辛凉清剂。就是辛凉它是清的，而且呢，在这次就所谓的长新冠，长新冠的病人很多都是。就是感染以后，他肺部啊经常有痰啊，喉咙有痰、咳嗽，一说话喉咙痒，然后就咳嗽。刚好这个夏玉茶除了就是清凉退火以外，刚好它可以滋我们的所谓的肺阴，滋我们的就是有一点润肺的作用。那这样的话，整个就会达到我们讲的就是所谓的降火的作用。观众朋友，2分钟的8段紧闭穴来，部长。好，那我们8段锦当中呢，我们今天选了2式其中一个叫做双手攀足固肾腰那这个双手攀足固肾腰，顾名思义就是对我们的腰跟肾是有帮忙的。然后我们请来，我们这个首先呢，刚才是手叉腰，我们现在反过来，好，然后我们慢慢的鞠躬向前，然后手沿着我们的臀部、膝盖后侧，好，往前，然后再摸到我们的脚踝这边，哇，很能 Q 哦，向上。厉害，向上，这就是叫做双手攀足固肾腰。那这个主要就是顾我们的肾脏、膀胱经。可是因为有些长辈可能没有办法这样弯，对，弯这样的话可能怕有些头晕，所以我们再教另外一式呢，叫做5劳7伤往后瞧。5劳7伤就是我们的5脏6腑受到一些虚劳损伤的程度，或者是因为情志所影响的一些伤害，我们都可以用这一招。那这一招呢很简单，2脚与肩同宽，然后我们稍微半蹲一点，然后把手拿高，好像抱一颗大的气球，大的气球，这个气球不能动哦。好，那我们就慢慢的向左转，好，慢慢向左转，气球不能动。好，眼睛头也要跟着转。我头转。对，往后看，好看文英姐。罗志祥。好，再回来。Hello。好，再回来。回来以后球还是不能动哦。好，我们再向右转。去找副座，好，再回来，这速度要慢对，速度要慢。那这一招最主要就是说，一定要抱一颗大球，这个大球不可以缩小，也不可以变太大，就是固定这样子。那如果长辈呢，他的膝盖比较不好的话，就可以不用半蹲，就可以直接站着。好，我想用这2招来教我们的观众朋友，也算是一个养生保健的一个很好的招式。经典的一课，而且非常实用。制作人特别把马桶引进摄影棚，然后瑞玲姐说太多 NG 动作了啦。是没有错，因为现在很多人都出去旅游可是呢，到了外面之后看到厕所他会怕，因为第一个怕什么？
怕脏好吗？然后再来呢，他会觉得说啊，算了，我因为脏，所以不要去就是上厕所，然后我憋尿，可是不行啊，还是会有急的时候呢。那个时候他们就去找了，现在很多休息站几乎都换成了免治马桶，所以我跟你讲。各招都有好吗？为了屁股不碰到马桶的坐垫，我可以告诉你，什么怪招它都会出现。像电视墙半蹲式、全蹲式、斜躺式、反向蹲如厕、反向如厕、脚垫东西，是您尽量示范一个就好，安全为主。因为你要换上高跟鞋，没有说很多人既然穿高跟鞋会在上面，但是瑞莹姐绝对不会让生命开玩笑，所以会换成平底鞋，换成平底鞋。因为很多人就是高跟鞋会用啊，可是还是会用换平底鞋比较安全一点。有另外一个方法，就是上厕所的时候你把高跟鞋拎起来，不要脚会碰到拎着高跟鞋，对，这样怎么上啊？对，拎着高跟鞋。但很多人就是很奇怪啊，马桶盖明明也是很干净，可是呢，我们现在旁边不是都是有酒精吗？他也不愿意用酒精，他宁可这样子，有没有？对，半蹲。上厕所，可是我要告诉你，这样是不会准的，因为大部分都会往外跑出来，你知道吗？那还有一种呢，这个妙，你说女生还会这样，很害怕，你知道吗？就是这样上厕所，因为她还是会，对，她还是不会碰到。但更有一种呢，很妙，就是他会把马桶盖掀起来，这时候讲，马桶盖掀起来，但他是到底要怎么上呢？这个有点稳哈。对，稳的。我帮你扶着。好，我跟你说，他怎么上呢？生命危险。哦，不对，他怎么上呢？他就直接小心啊！小心啊！上金玉就这样上。然后全部外面都是尿，我也不知道为什么。所以其实有时候我们很辛苦，就是说，在看到休息站打扫的阿姨啊，或者在百货公司打扫阿姨，到常会看到说这外围都是脚印。其实这样上厕所不是危险，而是很脏。谢谢你这么写实的示范，谢谢阿纪，感谢。其实要补充瑞莹姐，不只是脏，而且是危险的。因为当你这个姿势，有时候我们的尿碰到那个是滑的，对，所以即使今天不穿高跟鞋，也有人会滑。所以我们在以前急诊就处理过案例，因为他滑了，然后骨盆去控。是这个吗？骨盆腔破裂，对，鞋底太滑，整个人马桶上摔下来，骨盆腔破裂。对，还有一个是什么？用力排尿。好。这个东西就是最主要是因为有些人很赶，或是说就像刚刚他是用半蹲式的尿法来，各位这样子的话，你尿你的骨盆是没有完全放松的，那所以甚至要用力，长久以来以后我们所谓的骨盆底肌肉是放松不良，那放松不良以后呢，以后就是说就像肩颈酸痛一样，我放松不良，久而久之，我们就会形成括约肌跟所谓的我们的逼尿肌的协调不良，就是我想尿，可是我的骨盆底它没有打得很开，我会尿不干净，甚至尿很长的时间，就像院长到时候收线肥大以后，尿很久少年棒有转过可以捞来地掉的。所以，对，你的意思，我请恢复原厂设定，我请瑞玲姐再示范这个错误的半蹲上尿道不放松，这个到底是可以还是不可以的？院长，不可以的。好，这个绝对是不可以的。对，为什么？因为这样子我们骨盆底是没有放松的。你想想看，他这样，所以你一定是要坐下去的时候，其实呈现对，然后脚稍微张开，对，那才是舒服啊，这个才是最正确的。对啊。那如果是小朋友他踩不到底，我们一定要让他垫一个东西，有个垫因为小朋友当他踩不到底的时候，他双脚就会要缩起来紧背，所以有些小朋友的父母也会说，我的小朋友解尿困难不好尿，或是说他会影响他的膀胱功能。明医今天要亲自示范达文西手术，这个个案是中年大肠癌的患者，他肝脏转移。首先以腹腔镜手术切除肠道的肿瘤，再来以达文西机器手背进行手术切除。达文西手术之后的恢复是更胜一筹。我请副座来解释达文西机器手臂它的发展。是的，我想首先为什么刚开始先用腹腔镜，是因为我们刚开始认为这个病人的机会不算太好，因为他有肝脏的移转，所以我们先把肠道相关问题解决掉。那我们希望用比较相对负荷得起的一个方式来执行微创手术，顺利完成之后，再经过一段时间的药物治疗，那肝脏也得到适切的控制之后，这次我们因为要做比较主要的重大手术，所以我们考虑到达文西这个精细的东西来执行。开完刀隔天，竟然家属非常不满意的告诉我，为什么有这种好东西上次不用？是那当然我们
就慢慢去体会为什么会有这个差异。原因在于达文西机械手背本身，它的设定上不会让我们的手去牵扯到病人的腹腔，而间接让他手术后的疼痛也能够大幅的改善。所以微创化之后再持续的微创化。观众朋友，我们要请部座亲自来模拟这个达文西手术如何进行。是。这是一个模型，那这透明的部分可以让大家看到里面的肠子，甚至到肛门口的部分。那么在腹腔镜手术的时候，我们有这些腹腔镜常用的器械，包括这个可以把肠道的部分做切除。那在过程当中呢，我们也常常会做适当的这个血管的控制，让出血量减少，用这种能量武器来执行。可是大家会发现一件事情，就是它其实没有所谓的手腕功能。手腕功能，对，它只有手臂，但是它没有手腕。然而达文西的这个手术过程当中，这样的能量武器，它有多了这个手腕的位置，等于是我有小手，甚至它可以张开，就变成有手指。所以尤其到了直肠这种很低位，尤其要保留肛门的这样过程当中，就会变成达文西手术可能会提供更加的一个手术方便性跟细致性。我们可以稍微模拟一下嘛，能做到哪我们就试试看。比如说我们在镜头的协助之下，这个达文西的手臂进来，它可以一路做到肠子，然后进到骨盆腔底座，然后持续的进去往里面做一些移动。非常深入，它可以非常深入，而且加上镜头也可以进到非常底部的地方，可以让我们可以看到，非常细致的构造，它可以放大到10倍，所以比起传统腹腔镜的3倍，又更来的仔细，所以这是在整个手术发展过程当中这个最大的进步。张美玉院长因为父亲的关系，所以他改变了。这个就是你的运动菜单非常多，有超慢跑，有绳流。今天要介绍的就是绳流。什么是绳流？哦，你的这个身体扭转成这样，方向多变无需跳绳，这是最佳佛系的运动法。您先个人示范一次。OK， 好的。绳流其实在台湾还没有那么流行，但是我的教练因为他很天才，他喜欢多方向的学习，以及因为我父亲生病然后在卧床，然后7、8年的时间，所以我们有一句话说，运动就是最好的良药。所以很多医生其实都知道，但是很多医生自己都做不到。所以自从我开业以后，我自己也体会到，当我在这样的一个忙碌高压的状况下，其实我们必须要有适当的运动。那至于什么运动适合大家，只要你有手有脚，你就可以去做运动。我好期待看绳流。有绳流，对，那绳流这个部分的话呢，其实它是在欧美比较流行。那因为我觉得我们的教练觉得，因为我实在是重训太密集了，所以他很天才的自学。因为在台湾这样的课程并不多，但是其实这并没有很难哈。那这绳流很多人会问说，那这绳子是不是跳绳就可以？对，各位，其实它要比跳绳来的重，以及它的握把它有这样的特色，是让我们虚握，不要实握。为什么虚握的时候我们才可以配合绳子的旋转？那在做绳流的部分，它可以增加我们的关节的活动度，当然肌耐力以及方向感。为什么需要方向感？比如说我以这边为北边，那我开始绳流的时候呢，其实我们是以北边为一个中心。好，那这就是一个反八，好轻柔。那我们可以肢体，然后你可以做比较多的关节，甚至我可以蹲下，然后再站起来。然后接下来我可以旋转，这边叫龙卷。然后接下来我们再这边有点热，对，这边再正八，然后再回来。好，那我们接下来当然还可以伸肢，可以搭配各种的这个协调性对。是的，很厉害。对，然后这个各种它可以搭配。那所以等一下影像上有一个我的教练，他在瀑布前，其实这可以再配合大自然，甚至你不穿鞋子。有那段影片，导播来揉一下。对，为什么叫佛系？就是你可以慢慢的做，
哇，这就是你的教练。对对，他非常的 smart， 这是他自学，然后我跟着他学，我们就这样子学来。你看各位有没有像一个武侠？对。那他其实为什么佛系？看在这跟大自然融合为一，非常美的一个，而且各位很向往，对不对？其实这学起来并不难。哇，我现场给你挑一位来宾，好，没问题，你自己选呐。那当然是院长啦。挑一个最不帅的，最不帅的。最好。来，好，这个帅哥肯定行的啦，对，好。而且我们刚好有试过，真的很会，很真喘，真的很喘。对，所以做得快其实会喘哈。那我们前面一点好了哈，来，那一样我们就是一样反八，好 ，OK， 好的。好，那你看各位还可以两人是很优美的，就像跳舞一样。小皮球，我的香蕉油。好，你看，那可以再柔软，你脚可以再蹲低一点都可以，有没有各位？对，有的。好，小浩，我们可以转另外一边来，转过来龙卷。哎，你看他很棒，才这样学一下。好，那我们再往南边了，来，然后这里有点热哈。耶，非常，你看好酷哦，看好充满了那个。你看这整个韵律感，瀑布在充满着我呢。对，然后再转过来一个龙卷，一个对，然后再又回到反八，酷哦，有全身都动到，学习力太强，学习能力很强。你看各位，最后一个 ending 的 pose， 结束，漂亮。中医师推荐夏天要吃3瓜，我来考一下曾志豪，哪3瓜？赶快回答。西瓜，冬瓜，苦瓜。完全答对，真的假的？真的好。那个我们刚才神流以后呢，就要开始来吃一些瓜，来开始我们补充一些水分哈。我们夏天最常吃的3瓜，冬瓜、西瓜、泥苦瓜。好，那西瓜呢算是比较寒性的，但是它有一个特色，就是它吃起来会很甜，所以我们夏天的水果常吃。对。那苦瓜呢，它也是寒性的，但是它的味道就比较苦，所以刚才也有人讲，有些人不喜欢吃苦瓜。哦，那另外一个是冬瓜。冬瓜的话，它只有稍微的寒性一点点，所以各位你看哦，我们在夏天的时候经常会喝什么茶？冬瓜茶。对，你很少喝什么西瓜茶啦，但是西瓜汁是有，但是我们最常喝的是冬瓜茶。那我们这3个瓜呢，可以当然西瓜就是我们平常的水果所以大家平常可以多吃。但是西瓜我刚才有讲，它比较偏寒性，所以有的时候呢，如果它容易腹泻的，特别是那一天下午有下雨，我们勾扎朗无类供，就是下雨的时候呢，你晚上如果吃西瓜，隔一天一定会什么？拉肚子原来如此。对，所以这个西瓜我们吃还是有一些小小的禁忌。那另外一个呢，我们就讲到苦瓜。刚才是寒性的，所以我们这个苦瓜呢，一般呢就是虽然它是苦，但是它会抠干嘛抠干但是这个呢也是要小心，有些比较容易拉肚子的，或是胃呢有些发炎的，我们比较不适合。另外这个冬瓜呢，冬瓜就是比较属于平性的，所以我们冬瓜会煮什么？排骨汤，对，然后一个是排骨比较有一点燥，那加入冬瓜以后就去掉那个滋腻，所以这冬瓜呢来讲是比较有一点微寒，然后呢又比较适合我们夏天在吃的，所以这3个瓜，我觉得我们会推荐在夏天可以多吃。我们医生来讲白虎汤白虎汤是指我们的西瓜，因为白虎呢就是指我们可以生津。我是高文英，请到聚焦2.0 YouTube 频道进行订阅，同时到聚焦2.0 FB 点赞。